朋友们，您是不是也有这样的困扰？白天好好的，一到晚上躺下就开始咳嗽，咳到根本睡不着觉，咳到怀疑人生。很多人以为是喉咙发炎了，拼命吃止咳药、消炎药，结果呢，一点用都没有。2024年中国疾控中心发布的调查数据显示，在我国慢性咳嗽患者中，超过 67% 的人都被误诊过。其中 90% 的夜咳患者压根不知道真正的病因，他们以为是感冒、咽喉炎，却没想到真正的罪魁祸首竟然是鼻子。没错，今天我要告诉您的是一种叫鼻后滴漏综合征的病。这个病有多普遍？它已经成为我国儿童慢性咳嗽的第2大病因，很多成年人、老年人也深受其害。今天这个视频我会告诉您6件事。第一，为什么鼻涕会引发咳嗽？第二，哪6种常见疾病会导致鼻后滴漏？第三，鼻后滴漏的6大典型症状是什么？第四，为什么晚上躺下后咳嗽会加剧？第五，3步治疗方案，简单有效。第六，5个预防方法，让您从此告别夜咳。如果您也被夜咳困扰，或者家里有老人，孩子总是咳个不停，请先帮我点个订阅，开启小铃铛。更重要的是，看完今天的内容一定要转发给家里的老人和朋友，因为很多人到现在还不知道自己咳了大半年，可能一直都治错了方向。第一个关键问题，鼻涕为什么会引发咳嗽？很多人不理解，鼻子和喉咙明明是2个地方，鼻涕怎么会让人咳嗽呢？您看，咱们去医院看病，眼睛不舒服看眼科，牙疼看口腔科，可为什么耳朵疼、鼻子堵、喉咙痛都要去耳鼻喉科呢？答案很简单，因为从生理构造上来说，鼻腔和咽喉是连在一起的，它们就像亲兄弟一样，有一条直通的路，而且都分布着丰富的腺体，会产生各种分泌物，也就是我们说的鼻涕。在鼻黏膜表面有无数个像小扫把一样的纤毛，这些纤毛不知疲倦地摆动，就像麦浪一样，把鼻腔里的分泌物一点一点往后推，送到鼻咽部。正常情况下，这些少量的分泌物会被我们在不知不觉中咽下去，就像我们每天眨眼呼吸一样，身体自己就完成了，您根本感觉不到。但是一旦鼻腔因为感染、炎症、过敏等原因发生病变，情况就完全不一样了。鼻黏膜产生的鼻涕会大量增多，而且变得特别粘稠。这时候那些原本勤快的纤毛就干不动了，它们就像被泥浆淹没的清洁工完全罢工了。大量鼻涕在鼻腔里堆积，就像堵塞的下水道一样。然后呢，它们就开始倒流，往咽喉部流。咽喉部的黏膜是很娇嫩的，长时间被这些含有大量炎症物质的鼻涕浸泡刺激，就像娇嫩的皮肤被腐蚀性液体接触，自然会出现清嗓子、咳嗽、声音嘶哑这些症状。更要命的是什么？当您躺下睡觉的时候，由于重力作用改变了，鼻涕倒流的情况会更加严重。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白天不咳，一到晚上躺下就咳个不停的根本原因。您想想，白天您站着、坐着的时候，鼻涕往下流，可能直接就咽到胃里去了。但晚上一躺平，鼻涕全部倒流到咽喉，那能不咳嗽吗？第2个关键问题，哪些疾病会导致鼻后滴漏？说白了，凡是能让鼻腔和鼻窦分泌物增多的疾病，都可能引发鼻后滴漏综合征。具体来说，有这么几种常见病。第一种，鼻炎。无论是急性鼻炎还是慢性鼻炎，炎症都会刺激鼻黏膜，让它分泌更多的粘液。当鼻黏膜处于炎症状态时，就像一个被过度刺激的水龙头，源源不断地产生鼻涕，超出了身体正常的代谢能力，鼻涕自然就会倒流。第2种，鼻窦炎。鼻窦就是鼻腔旁边的几个小空腔，正常情况下是空的，但如果发炎了，里面就会积满脓性分泌物，
这些浓鼻涕会通过鼻腔和咽喉的通道倒流到咽部，引发咳嗽、咳痰。第三种，过敏性鼻炎，这种病特别常见。患者在接触过敏源后，比如花粉、尘螨、动物毛发，免疫系统会产生过度反应，鼻黏膜迅速肿胀，分泌大量清水样的鼻涕。这种鼻涕量特别大，很容易在鼻腔内积聚，然后倒流入咽部。第四种，鼻息肉或鼻腔肿物，这些异常增生的东西会占据鼻腔空间，堵住鼻涕的正常排出通道，导致鼻涕淤积和倒流，就像下水道里长了个肿块，水肯定排不出去。第五种，上呼吸道感染后遗症，比如普通感冒、流感、肺炎、支原体感染等，这些病在后期可能并发或继发慢性咽喉炎、慢性扁桃体炎。这些炎症会破坏鼻腔和咽喉之间的正常生理平衡，让鼻涕更容易倒流。第六种，也是最容易被忽视的，就是职业环境和生活习惯导致的鼻黏膜损伤。老师长期吸入粉笔灰，交警长期暴露在汽车尾气和灰尘中，还有一些在工厂工作的人长期接触烟尘、粉末，他们的鼻黏膜会反复受到刺激，就像长期被砂纸打磨的物体，表面变得脆弱、敏感，特别容易发生病变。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鼻后滴漏综合征既是某些疾病的结果，也可能成为引发其他疾病的原因。它可能由上述一种或多种疾病导致，但同时长期的鼻后滴漏又会进一步刺激鼻腔和咽喉，引起鼻窦炎、慢性咽喉炎和慢性扁桃体炎等并发症，形成恶性循环。第三个关键问题，鼻后滴漏有哪6大典型症状？如果您持续出现以下这些症状，就要高度警惕了，很可能就是得了鼻后滴漏综合征。第一个症状，咳嗽、咳痰，这是最典型的表现。咳嗽往往以白天为主，是那种持续性或者发作性的咳嗽，这种咳嗽特别顽固，您吃普通的止咳药根本不管用，患者总感觉喉咙里有痰，咳也咳不干净，咽也咽不下去，特别难受。第二个症状，鼻部不适，包括鼻塞、鼻子疼痒、打喷嚏、鼻涕增多。鼻塞会让您呼吸不畅，鼻子疼痒让您忍不住想去揉搓，打喷嚏和流鼻涕更是给日常生活带来很多不便。想象一下，您在重要的会议上或者在社交场合突然不停地打喷嚏、流鼻涕，那得多尴尬。第三个症状，咽部不适，患者会不停地清嗓子，总感觉咽喉上沾着一层黏糊糊的东西，这种感觉就像喉咙里有根头发丝，怎么也弄不出来，十分难受。即使不断清嗓子，也只能暂时缓解一下，很快又恢复那种黏腻的不适感。第四个症状，声音嘶哑，由于鼻涕倒流对咽喉部的持续刺激，会导致声带出现水肿等炎症反应，从而引起声音嘶哑。对于教师、歌手这些需要经常用嗓的人来说，声音嘶哑会严重影响工作和生活。第五个症状，耳闷、听力下降。这个症状很多人想不到，其实鼻腔和耳朵是通过一条叫咽鼓管的小管子连接的。当鼻后滴漏引发的炎症波及到咽鼓管时，会导致咽鼓管堵塞，患者会感觉耳朵里像塞了一团棉花，听声音不清晰。这种情况如果不及时治疗，还可能对听力造成永久性损伤。第六个症状，反复出现支气管炎。气管炎长期的鼻后滴漏会让含有炎症物质的鼻涕不断刺激气管和支气管，容易引发支气管炎、气管炎。患者会反复出现咳嗽、咳痰、气喘，病情千言不愈，严重影响身体健康。这里要特别说明一点，很多患者出现这些症状后，会自己在家做雾化，吃止咳药、消炎药，但往往治疗效果并不理想。为什么？因为他们没有针对病因治疗，
只是单纯缓解症状，就像治水时只堵不疏，无法从根本上解决问题。所以当您出现上述症状，而且治疗效果不佳时，一定要前往正规医院的耳鼻喉科就诊，明确病因，进行针对性治疗。第4个关键问题，3步治疗方案，简单有效，一旦确定是鼻后滴漏综合征，该怎么治疗呢？记住这3步。第1步，洗鼻子，用生理盐水或海盐水洗鼻子，这是最基础、最重要的一步。就好比给堵塞的下水道进行清理，把鼻涕洗出来，鼻涕自然就不能倒流进咽喉，也就不会引发咳嗽了。怎么洗呢？很简单，市面上有专门的洗鼻器，您去药店或者网上都能买到。将适量的生理盐水或海盐水装进洗鼻器，按照说明书把喷头轻轻放入一侧鼻孔，让盐水缓缓流入鼻腔，从另一侧鼻孔流出。注意啊，要控制好水流速度和力度，别让盐水呛入气管。通过洗鼻子可以有效清除鼻腔内的分泌物、过敏原和炎症介质，减轻鼻黏膜的炎症反应，缓解咳嗽等症状。但要记住，洗鼻子只能缓解症状，无法治本，它只是治疗过程中的一个辅助手段。第2步，明确病因，您得弄清楚到底是什么引起了鼻后滴漏，是过敏性鼻炎还是鼻窦炎，是普通感冒还是流感，这就需要您详细的向医生描述自己的症状、病史以及生活环境等信息。医生可能会通过询问病史、体格检查、鼻腔分泌物检查、过敏原检测等方法来确定病因。只有明确了病因，才能对症下药，就像射箭要瞄准靶心一样。第3步，对症治疗。在明确病因后，医生会根据具体情况使用相应的药物。如果是过敏性鼻炎引起的，可能会用抗过敏药，比如氯雷他定、西替利子来抑制身体的过敏反应。如果存在炎症，可能会用消炎药，比如糖皮质激素类的鼻喷剂，直接作用于鼻黏膜，减轻炎症和水肿。如果是细菌感染导致的，可能会用抗生素进行治疗。需要提醒的是，鼻用碱充血剂可以缓解鼻塞症状，但不能长期使用，一般不超过7天，否则容易引起药物性鼻炎，反而让鼻塞更严重。在治疗过程中，您一定要严格按照医生的嘱咐按时服药，不要自行增减药量或停药，以免影响治疗效果。第5个关键问题，哪些人最容易得鼻后滴漏？儿童、老年人等免疫力低下的人群，由于身体抵御病原体的能力较弱，更容易发生上呼吸道感染，所以也更容易出现鼻后滴漏综合征。他们的免疫系统就像一座不够坚固的城堡，难以抵挡外界病菌的侵袭。此外，老师、交警、环卫工人等特殊职业，以及那些需要长期接触烟尘粉末的人，由于鼻黏膜长期反复受到刺激，也成为鼻后滴漏综合征的高发人群。根据职业病调查数据显示，教师群体的鼻后滴漏发病率是普通人群的 3.2 倍，交警是普通人群的 2.8 倍。这个数字触目惊心。老师在课堂上长时间吸入粉笔灰尘，交警在马路上暴露于汽车尾气和灰尘中，他们的鼻黏膜不断受到这些有害物质的刺激，就像长期被砂纸打磨，表面变得脆弱、敏感，容易出现病变，进而引发鼻后滴漏综合征。第6个关键问题，5个预防方法，从此告别夜咳。从根本上说，预防鼻后滴漏综合征，要避免鼻黏膜受到刺激。具体怎么做呢？记住这5点。第一，尽量避免前往烟尘多、空气污染物浓度高的地方。这些地方的有害物质会直接刺激鼻黏膜，增加发病风险。如果不得不去，一定要戴上口罩，
口罩就像一道防护屏障，可以阻挡部分灰尘、花粉、病菌等有害物质进入鼻腔。选择口罩时，要选符合标准的防护口罩，如 N95 口罩、医用外科口罩等，并注意正确佩戴和及时更换。第二，对于过敏性鼻炎患者来说，明确过敏原并避免接触是预防的关键。您可以通过过敏原检测，确定自己对哪些物质过敏，比如花粉、尘螨、动物毛发等，然后采取相应措施，比如在花粉传播的季节，尽量减少外出，保持室内清洁，定期清洗床上用品、窗帘，减少尘螨滋生，避免饲养宠物，或者让宠物远离卧室。第三，不要用力擤鼻涕。用力擤鼻涕会使鼻腔内压力突然升高，容易导致鼻涕倒流，还可能损伤鼻黏膜。实在有需要时，可以先堵住一边鼻孔，轻轻擤干另一边鼻孔内的分泌物，再换另一边。第四，提高免疫力，保持作息规律，保证充足睡眠，让身体得到充分休息和恢复。合理膳食，多吃富含维生素、蛋白质等营养物质的食物，如新鲜蔬菜、水果、牛奶、鸡蛋等，为身体提供充足营养支持。适度运动，如散步、慢跑、太极拳等，可以增强身体抵抗力，提高免疫力。第五，远离烟草，最好不要吸烟，也要尽量远离二手烟、三手烟。吸烟和接触二手烟、三手烟会对鼻黏膜和呼吸道造成严重损害，增加感染和炎症的风险。研究数据显示，长期吸烟者患鼻后滴漏综合征的风险是不吸烟者的 4.7 倍。如果鼻腔实在不适，也可以采用生理盐水或海盐水冲洗。这是一种简单、安全且有效的鼻腔护理方法，可以保持鼻腔清洁和湿润，预防鼻后滴漏综合征的发生。朋友们，今天说的这些内容，希望能帮到您。我们来总结一下。第一，白天不咳，晚上咳不停，很可能不是喉咙的问题，而是鼻后滴漏综合征。真正的病因在鼻子，不在喉咙。第二，导致鼻后滴漏的常见疾病有6种：鼻炎、鼻窦炎、过敏性鼻炎、鼻息肉、上呼吸道感染后遗症，以及职业环境导致的鼻黏膜损伤。第三，鼻后滴漏有6大典型症状：咳嗽、咳痰、鼻部不适、咽部不适、声音嘶哑、耳闷听力下降、反复气管炎。出现这些症状且治疗效果不佳，一定要去耳鼻喉科就诊。第四，治疗方法很简单，洗鼻子加明确病因加对症用药，坚持做到这3步，症状就能明显缓解。第五，预防措施有5个：戴口罩，避免过敏源，不用力擤鼻涕，提高免疫力，远离烟草。做到这几点，就能大大降低发病风险。记住这些要点，您就能告别恼人的夜咳，拥有健康的生活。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请一定要点赞转发，让更多人知道真相。您的一次分享，可能就是家人朋友的救命稻草。把这个视频转发给您关心的人，让更多人远离误诊，守护健康。